大多數金屬是具有高強度和耐用性的，但即使它們也會出現疲勞的狀態。如果鋼橋梁和鐵軌出現這個金屬疲勞，它可以導致災難的產生。一些勤奮的人似乎很堅強和能夠迅速地恢復精力，但他們有時也會感到疲勞。正常的人都需要休息和食物來恢復體力。在耶穌基督的時代，貧窮的平民被壓迫，叫他們的精神和身體都感到疲倦。為此呢，數千人就前來去跟隨耶穌。在講道之後，耶穌知道他們的聽眾是疲倦和飢餓的，這個就是以神蹟餵飽五千人的背景。通過五個餅和兩條魚，耶穌就滿足這些人的身體需要。如果你感到疲倦，請轉向耶穌基督去尋求安慰和力量，讓我們思考耶穌基督的神蹟。耶穌拿著這五個餅、兩條魚，望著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擺在眾人面前，也把那兩條魚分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請你向神提問，親愛的耶穌基督，我身心都感到疲倦，你能否加給我力量？請你實踐所學的真理，為身心靈的力量來祈禱。請向別人宣告你的經驗知識，請同一位基督徒朋友分享你從耶穌基督那裡獲得身心靈的力量的經歷。